大家好，这一篇跟各位介绍的是如何下载安装百度音乐。百度音乐是简体版，安装时会出现乱码，但安装完之后的软体界面是简体中文，不会出现乱码，所以大家可以安心使用。百度音乐的下载网址可以到这部影片下方的说明栏位直接 copy 就可以了。我们开启百度音乐的安装程式。这边请注意一下，如果这里选择快速安装，那安装完百度音乐之后还会安装一堆我们用不到的附加软体，为了避免之后一开机就会跳出一堆广告软体，这里建议选择自定义安装。现在将这个乱码选项取消打勾，选择开始安装，将暴风影音和左下角这个乱码选项取消打勾，选择立即启动，这样子百度音乐就安装完成了，谢谢。